谭松韵肚子不舒服，黄磊让她找个地方撅着去。任嘉伦害羞假装咳嗽。在新播出的节目中，陆大人的人设可谓是彻底崩了，再也没有剧中高冷的样子。任嘉伦一边公主抱甘蔗，一边碎碎念各种鸡汤语录，还说好的角色都是生活中感悟出来的，以后就拍部一直干活的戏。在砍完甘蔗回来，任嘉伦在厨房默默帮黄磊打下手，谭松韵就在厨房外里跑来跑去。刚开始任嘉伦还有点奇怪，问谭松韵在干什么。听了之后，任嘉伦没反应过来是啥意思，但生活经验丰富的黄磊一下就懂了，谭松韵是肚子难受，有积气。跟一个女演员当面讨论这种问题，黄磊一点都没有不好意思的样子，但任嘉伦却害羞了，一下子没忍住喷了一口气，然后赶紧走开，假装咳嗽，试图掩饰自己的尴尬。被黄磊当面戳破，谭松韵刚开始也有点不好意思，但她很快就大大方方听取了黄老师的意见，然后跑回房间里，跪坐在床上做起了拉伸运动。